谢谢我们团员带来的伏羲圣经上，我喝跳了。好，有没有很嗨啊？有哈，对不对？你看我们古筝有多少部啊？我们3位古筝老师所带领的这个古筝群，这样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回到我们久远一点的年代了，这个是1994年的东西，应该很多人还没出生。好，我们介绍这一首由流行歌曲周华健所演唱的《刀剑如梦》，当年。